大家好，我是六度世界的六博士，我与小六子为大家主持巅峰时刻节目，主要内容包括一巅峰时刻，碧昂斯 Drunken Love 最新于爱的旋律让人沉醉不已，二华丽登场，蕾哈娜 Umbrella 与中共舞情感交织的瞬间，三情感共鸣，阿黛尔 Hello 重逢的感伤触动每个心灵。那么小六子可以先跟我们说说巅峰时刻，碧昂斯 Drunken Love 最新于爱的旋律让人沉醉不已。当我们谈到碧昂斯的 Drunken Love， 我们不仅仅是在讨论一首流行歌曲，而是在探索一种文化现象。这首歌不仅让人沉醉于旋律，更是将爱情的狂热与激情表达得淋漓尽致。想象一下，当你在派对上听到这首歌，瞬间就能感受到那种我爱你到无法自拔的氛围，仿佛每个人都在为爱而疯狂。首先，这首歌的旋律和节奏就像是一杯调得恰到好处的鸡尾酒，让人一口接一口，越喝越醉。碧昂斯的声音在这首歌中如同一位优雅的调酒师，将情感的各种成分混合在一起，让人无法抗拒。他的歌词中充满了对爱情的渴望与迷醉，让人不禁想起那些在夜晚迷失自我的瞬间。而且这首歌的音乐录影带更是让人印象深刻。想象一下，碧昂斯在海滩上与他的爱人共舞，浪花拍打着岸边，这样的画面简直就是爱情的完美写照。这不禁让人想起那些在海边度假的浪漫时光，或许还会让你想起那位曾经让你心醉神迷的对象。有趣的是，这首歌的成功也让我们看到了一个现象，爱情的醉并不仅仅是指酒精的影响，而是一种情感的沉浸。就像我们在生活中常常会遇到的那些爱情盲点，在那一刻我们的理智似乎都被爱情的激情所淹没，让我们做出一些不理智的决定。总之， Drunken Love 不仅是一首让人沉醉的歌曲，更是一种对爱情的深刻诠释。它提醒我们，爱情有时就像一杯烈酒，让人陶醉，但也要小心不要喝得太多，否则可能会在爱情的海洋中迷失方向。就像碧昂斯所唱的那样，醉心于爱的旋律让我们在音乐中找到共鸣，并在生活中勇敢追寻那份真挚的情感。谢谢小六子的介绍，那再跟我们介绍一下华丽登场，蕾哈娜 Umbrella 与中共舞情感交织的瞬间。当我们提到蕾哈娜的 Umbrella， 不仅仅是那首歌的旋律让人难以忘怀，更是她在音乐视频中那场与中共舞的场景成为了流行文化的一个经典瞬间。这首歌不仅让我们感受到音乐的力量，还让我们明白了情感的交织是如何在一瞬间展现出来的。首先，让我们来谈谈那场雨。雨水在视频中不仅仅是背景，它象征着情感的洗礼和重生。蕾哈娜在雨中舞动，仿佛在告诉我们，无论生活多么艰难，总有一把雨伞可以庇护我们。这把雨伞不仅是物理上的保护，更是情感上的支持。想想看，谁不希望在生活的暴风雨中有一个人能够陪伴在身边，为我们撑起那把伞呢？而且这段舞蹈的编排也相当巧妙，蕾哈娜的动作充满力量与柔美，展现了女性的坚韧与优雅。这不禁让我想起了古代的舞蹈艺术，无论是中国的古典舞还是西方的芭蕾，舞者总是能够通过肢体语言传达情感。蕾哈娜在雨中舞动的姿态正是现代流行文化中这种情感表达的延续。再者，这首歌的歌词也充满了情感的深度，它不仅仅是在讲述爱情的支持，更是在探讨人与人之间的连结。当我们听到 You can stand under my umbrella 时，心中不禁会浮现出那些在困难时刻陪伴我们的人。这种情感的共鸣让 Umbrella 成为了一首跨越时代的经典。最后，让我们不忘蕾哈娜的独特魅力，她的风格和个性在这首歌中得到了完美的展现。她不仅是一位歌手，更是一位文化的引领者。他的音乐和形象影响了整整一代人，让我们在享受音乐的同时也能感受到那份情感的共鸣。所以当我们再次听到 Umbrella 时，不妨闭上眼睛，想象自己也在那场雨中与蕾哈娜共舞，感受那份情感的交织。毕竟生活就像一场舞蹈，有时候我们需要的只是一把雨伞和一位能够陪伴我们的人。谢谢小六子的介绍，那再跟我们介绍一下情感共鸣，阿黛尔 Hello 重逢的感伤触动每个心灵。当我们谈到阿黛尔的 Hello， 我们不仅仅是在讨论一首流行歌曲，而是在探索一种情感共鸣的深度。
这首歌就像一杯浓郁的咖啡，初喝时可能会有些苦涩，但随着时间的推移，却能让你感受到那份温暖和回甘。首先，让我们来看看这首歌的主题：重逢与怀旧。阿黛尔在歌中以一种几乎是怀旧的口吻，向过去的爱人发出呼唤。这种情感的表达，让人不禁想起自己曾经的那些未了情。无论是初恋的甜蜜，还是失去的痛苦，这首歌都能触动我们心中那根敏感的弦。有趣的是，阿黛尔的音乐不仅仅是情感的宣泄，还是一种社会现象的反应。想象一下，当你在某个聚会上听到 Hello 响起，整个房间瞬间安静下来，大家都开始用那种我懂你的眼神互相对望。这时候，无论是刚刚失恋的朋友，还是正在回忆过去的老情人，大家都在心中默默地唱着 Hello from the other side。 而且这首歌的旋律和阿黛尔那充满力量的嗓音简直是情感的催化剂。据说有些人在听这首歌时，甚至会感到一种情感释放，就像是把心里的压力都随着音符释放出来。这不禁让我想起一位学生，他在课堂上分享了自己听 Hello 时的经历。他说，我当时正在洗碗，突然听到这首歌，眼泪就止不住的流下来，结果我把碗都洗得比平时更干净了，这种情感的共鸣真是让人哭笑不得。最后，我们不能忽视的是，阿黛尔的音乐让我们意识到，情感的共鸣不仅仅是个人的经历，更是一种集体的情感连结。在这个快节奏的社会中，能够找到一首歌，让我们暂时停下脚步，回顾过去，感受那份共鸣，实在是一种难得的幸福。所以，当你再次听到 Hello 时，不妨放下手边的事情，让自己沉浸在那份情感中，或许你会发现，这首歌不仅仅是阿黛尔的心声，更是我们每个人的心声。大家好，我是来自六度世界的六博士。今天我们一起探讨了三首耳熟能详的流行歌曲，碧昂斯的 Drunk in Love， 蕾哈娜的 Umbrella， 以及阿黛尔的 Hello。 这三首歌曲不仅在旋律上令人沉醉，更在情感上引发共鸣，让我们一同感受爱情的狂热、支持的力量以及重逢的感伤。在这次的探讨中，我们看到 Drunk in Love 像是一杯烈酒，让人醉心于爱的旋律，Umbrella 则用雨水象征情感的庇护，展现了那种在困难中彼此支持的美好，而 Hello 则是一杯浓郁的咖啡，让我们在怀旧中重温过去的点滴。这三首歌各自代表了不同的情感体验，却同样让我们在音乐中找到了共鸣。深入分析后，我个人认为这些歌曲不仅仅是娱乐，它们更像是情感的窗口，让我们能够反思自己的经历。就像碧昂斯的歌词提醒我们不要在爱情的海洋中迷失，蕾哈娜则告诉我们在风雨中要有彼此的支持，而阿黛尔的旋律则让我们勇敢地面对过去的情感。最后，我想邀请各位观众分享你们的想法，你们听到这三首歌时有什么样的感受呢？是否也曾在某个瞬间被某首歌触动？或者你们有什么其他的好歌推荐给大家？在这个充满情感的音乐世界中，让我们一起交流互动吧，你有什么样的想法呢？谢谢大家收看六度穿越系列节目，这个节目由媒体专业人士、科学家、工程技术人员编纂、设计、制作，但是这些内容并非用于做出决策或法律裁定的基础。欢迎在节目留言区发表您的见解，纠正节目可能存在的错误。谢谢大家收看，欢迎订阅我们的频道，给我们节目点赞。Wow. World in a flame and now Stories told, it's time to bow Eyes glued, truth pursued Understanding woven through Heartbeats race breaking through Knowledge spreads the new view Breaking the news, breaking the day Truth and insight our way
became the news, breaking the day. Truth and insight our way. Every story, every play, living clear we convey. Depths revealed, voices bright. News in focus, black and white. Every angle sheds some light. Morning, evening, through the night.